在各地科学防疫政策的推行下，选择就地过年的人增多了。相比此前春运车票一票难求的状况，2022年春运酒店的预订啊，也出现了一房难求的现象。根据去哪儿平台的报告显示，多地近郊民宿、高端民宿已经被订满了，用户平均的提前预订天数啊，比往年提前了35天。哎，包个酒店过大年，成为2022年春运的新趋势。去哪儿数据显示，截至1月13号，预订在2022年春节期间入住酒店的预订量和间夜量均比2021年增长了近3倍，较疫情前增长了50%。越贵的酒店房型越早被预订完。价格方面，春节酒店预订每晚均价达到了716元，比疫情前上涨20%。其中三亚酒店的每晚均价达到了1471元，为各大城市中最高。不少度假酒店间夜价格达到数千元。春节期间的家庭套房已经售罄。从目的地来看，三亚、上海、北京、重庆、凉山、广州、成都、海口、大理、苏州成为了酒店住客最青睐的10大城市。